RO 的优点跟缺点，它不是公司，更多是像企业在越南的耳朵和眼睛。越南的办事处特点很简单，设立快，成本低，手续最简单。缺点就是第一，不能直接的赚钱，因为它是不允许去签销售合同，不能开发票的。活动范围比较窄，只能做市场调研、联络和品质管控。适合哪一类的企业？像很多对越南市场感兴趣，想要来投资越南的这种公司，试探一下市场。第二，服务原有客户的这种大集团，就适合做办事处，但是要记住，不能把它转化为实在的经营行为。如果你要实干，它就是个陷阱。